好，这北女的老师真的是很不错。好，我要帮他这个分享一下，来，各位看一下。哦，这个老师非常优秀，他是北一女的老师。哦，然后他在记者会上谈到课纲的问题哦，然后被大家推爆。然后今天他有最新回应说，如果大家觉得我很棒，要我当网红，其实我也非常的高兴。来，我们看一下。具有提升语文的能力，包含着高度的生活哲学。竟然有对语文教育完全无知的人，他可以胡说八道，说什么文言文是党国遗毒。文存在已经超过3000年以上，可是国民党只有100多年，怎么有人可以因为一时之判，让我错乱到令人匪夷所思的地步？吊带其实始终是在去中国化的幽灵原则指导之下。所谓的幽灵原则，因为他们不敢明说。那么，可是这个课纲已经让各级学校老师跟学生是走进或是说沦陷在越来越黑暗的教育深渊。用张爱玲的话说，就是走向一个没有光的所在。因为老师们再也享受不到尊师重道的这个校园伦理，而我们的孩子更惨的是，他们失去了扎实的基础教育，更可悲的是，他们失去了合宜的生活教育，因为老师没有足够时间去做深入完整的教学。那这个改革，大旗都到社会对，这一段不是最精彩欲望的。哎丧呦，失，这个夫在复剪，凶。怎么剪这一段？我找一个，对，这个，各位，你们晓得吗？在日本的明星中学，丰富美丽而又充实的文化文学遗产，我们平白是清清白白的辨别，从这开始我哦，们来，哥，这不个，离谱的廉来耻。这边好，这边没好。有学生就不必再知道为什么在108课纲我当跟各中。位报告一件事情哦，我过去读这些书的时候，除了这个老师讲的这些古文之外，因为我国文还蛮好的啦，哦，你们应该不意外吧？我都满积分了，我都考满分了，哦，所以我自己还会额外去看一些，就是你知道像什么《古文观止》啊，然后有一些，就是因为各个朝代有各个朝代的文学嘛，哦，就是挺有意思，挺有意思的，哦，那包括我在大学的时候。我大学的时候也要修国文，你知道吗？也是要修中文啊。啊，那我那时候修的，我记得那时候是修什么？对，也是老庄、儒家这些经典文学。国中的时候看一个感觉，高中的时候看一个感觉，大学的时候听到那个专业的老师教授在重新在诠释演绎，你才会发现博大精深。哦，就比如说你讲说什么"有朋自远方来，不亦乐乎"，哦，什么"学而时习之"那些的，对不对？你听起来好像觉得那个小朋友都会念嘛，其实不是。哦，你若仔细去听，包括老庄"道可道，非常道"那些，对不对？你会发现那个暗藏很多的智慧，但是没办法，现在小朋友都没办法接受到这些资讯了。所删掉的经典古文，我举个例子让各位了解。例如，他们删掉了顾炎武的《廉耻》，因为学生就不必再知道为什么士大夫之无耻是为国耻。他们不再能够清楚地理解为什么耻是清清白白的辨别。我们再看每天新闻，看到那么多不清不白的政客在那边跳梁小丑、耀武扬威，在那边吃香喝辣，学生的价值观怎么不混淆？是非观怎么不错乱？所以108课纲它是个无耻的课纲。此外，他们还删掉了柳宗元的《使得西山夜有静》。在我认为，那是一篇处理个人生命挫折最重要的范文。他们删掉了范仲淹的《岳阳楼记》，那么学生从此可能认为"先天下之忧而忧"那是一个神话。那他们失去认识一个能够建立生命高度、学习大我关怀的典范。他们删掉了荀子的《劝学》，而那一篇是引导学生去思考学习的意义、学习的目标、学习的方法、学习的步骤。他们失掉了引导，他们拿掉了连横的《台湾通史序》，为什么？因为学生从此不知道台湾人的祖先多么珍奇、多么重视民族精神、多么爱好文化香火。在所谓号称多元的课纲目标当中，我们国文课几乎失去了最核心的意义。那个意义就是从传统文化的精神学习当中建立文化生命的主体。进而思考生命的意义，然后我们学习，而且能够跨越生命的挫折，并且拓宽生命的视野。请问，在这样的课纲之下，历史碎片化、国文浅薄化、各种学科全面退化，这就是我们教改的目的吗？
我是这一次想请问，我们伟大的教育，我们教改的目的就是看一看我们的立法委员林楚莹就知道，刷抖音，滑抖音，哎，大家这个都不用懂了，每天就看抖音，刷刷刷刷刷刷刷，看这个 real 哦，刷刷刷刷，小红书刷刷刷刷刷，现在就变这样。官员们，108课纲的专家学者们。你们让百年树人的不是啊，各位坦白讲，以前我们是拿那种小本书，然后厚厚的那种古文，然后一边看着他的文言文，一边看着他的注释，然后去理解，想要去真的是认真在看这个，是有兴趣，我会去图书馆拿那种书。我想，我如果现在我是现在的小朋友，我当年我现在做这种事情，就被人家当做是你知道，现在每天就抖音啊，有抖音谁给你看那个啊？反正课纲随随便便，哎，台湾啊什么。所以你去看一下现在的新生代的用字遣词，你跟他讲成语，他会跟哈，全部毁在你们的意识形态里面，在你们的课纲指导之下，我们不确定教不教得出科学的巨人，可是我们确定教出好几个世代的道德侏儒以及历史弱智。各位，张飞打岳飞不再是笑话，他已经是事实。各位媒体朋友，你们可以去请教所谓的这些教育专家学者，请他们去研究统计一下，教改以来台湾的学生心理疾病数量逐年攀升了多少，殴打老师辱骂老师的案例又增加了多少，为什么？那么我们放眼今天世界的局势，我可以说在中国的领导之下，面亚洲全面崛起，我们本来是继承着全亚洲最优美最美好的文明，可是如今我们如此自残。我请教我们的教育高官，我请教我们的教改学者们，你们将来孩子们因为你们错误的教育政策，他们失去了继承祖先强大文化的知识跟能力，你们如何面对他们将来的质疑？我要讲原因啦，你知道为什么这个老师会现在会讲这些吗？那你知道到底为什么会断裂吗？因为去中化，当时他是从历史地理课开始先砍的哦，要把中国历史、中国地理、秋海棠啊完全断裂，断裂说只剩下台湾。但是呢，因为历史地理断裂之后，总不能文学继续学吧？因为没有办法跟这下一代解释说这些东西哪里来的。好，所以开始读一些这种没营养的啦、乱七八糟的啊，然后洗脑的、啊、台派的啊，台派经典文学啊，这种中国文学全部都不一概不读嘛。所以去中化，所以就是为了选举啊。为了爱台湾啊，都不学啦，那是中国人的东西，我们台湾人不屑啊，就搞得变这样子吧，好不好？各位，分享一下这个老师。我最近试了一个东西，真的很有用啊，所以要分享给大家，那就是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吃了两三天，真的有明显的感觉，最主要就是睡眠的品质变好喽。那你知道，这个睡得好呢，整个人工作就可以更加的专注，当然情绪也就变得更好了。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我才认识了这个克菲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益生菌所组合而成的，不但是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的正常运作，而且呢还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非常的强大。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把它叫做神仙的礼物。而您知道吗？有上千篇国际研究证实，克菲尔益生菌不仅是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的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总的平衡，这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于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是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们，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轻轻松松，没有负担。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也记得输入推荐码，有额外的折扣哦。